范小姐，朋友们都说你是条女汉子，因为你说话很直，眼里容不进沙子。范小姐，你历经风雨这么多年，白天所有风光，夜里化为孤单。范小姐，你也期待自己的另一半，一份安全感，仅仅就这么简单。其实对于生活，你也是一样，范小姐。你才不是一个不懂温柔的女同学，如此这般那般，不过想有个家的温暖，女汉子不要孤单，范小姐。